国产淘宝家庭，买家具还在犹豫不决吗？新手小白买家具，如果不想被人宰割，你可以线上直接找杨师傅免费咨询，请给到提供品牌、照片、影片、网址等唯一可以看到产品资讯，就能提供专业建议给您。不管你是要买沙发、大门、琉璃台、厨房、马桶、床垫、衣品，不管是进口品牌、国产品牌、东南亚品牌、虾皮淘宝货，还是想要直接找按 IP 工厂定制，甚至问材质、使用方式、实用性，还是要询问如何后续保养维修，品牌是否有保护、店家图。家具小白免费线上咨询，也能协助进口国产甚至工厂购买。私讯粉专或 Line 找杨师傅。